我已经快疯了。以前别人叫我姐姐，小时候是不是？我觉得我就有点生气，我又不比你大2岁，你为什么总叫我姐姐呢？后来他就叫我阿姨，叫我阿姨我也没那么生气。你知道上次我去接我儿子叫我什么吗？不是奶奶，都不想戴眼镜了，把我气的。我很少接我儿子放学，很少接他放学，原因很简单，因为我经常出差嘛，讲考研的老师，我们全部到处跑着上课。有一次我去接我儿子，他们班的小朋友都不认识我，没接过他嘛，我就接我儿子，我第一个去的，站在第一排，我儿子长得高，在后边，我说求救求救，然后前面不是还有很多小朋友吗？放学的时候俩小朋友拉着手，2个小朋友一排，2个小朋友一排，2个小朋友一排，我儿子在后面呢，我说求救求救，我儿子还没看见我呢，这前面这帮傻小孩，我告诉你可厉害了，爷爷好，爷爷好，我在想叫谁爷爷呢？我往后一看也没人呐，叫我爷爷好，我儿子听见了，我说那是我的妈妈，那是。同学们，你爷爷穿这么好看的衣服吗？你爷爷有我这么好看的衣服吗？功夫熊猫的衣服你爷爷有吗？你爷爷的皮肤有我这么好吗？天天贴面膜。你爷爷口红有我的好看吗？你爷爷男女都不分。